看我们骑手很难拍的时候。东宫。不假的丢。嗯。乖。我等一下。嗯。嗯。哎，我摆。没事没事，痛嘞，痛，痛，这一滴水了，滴哦，我也变脏了，我也是呢，啊，感谢你，啊，太美了太美了，我们再来打，痛一下尔，安尼救过来嘞。痛哦，一痛。这冤枉倒啊！安尼，你有啥物一开头就拍二桶啊？嗯，你嘛上少等一下，看有三桶来无？嗯。要倒两个，都四十四。对啊，我是讲你一开头第一支拍二桶呢。你个大牌更加不一样呢，你这个拍法嘞。不会啊，大牌不拍。大牌你先。好。你说折叠的对不对？很抢手，因为它太特别了。那只手机贵不贵？你说那只啊？嗯，不知道，我蛮好。哎、哦欸，那只多少？四万多。嗯、可是它是一代新出来的，竟然可以折叠。也不知道说它到底好不好？对啊，好不好？自摸，你看你嘞。都老板吹的哦。聊归聊，竟然自摸。聊个天而已就自摸了。对啊。那聊手机就自摸。聊折叠，两个人来聊。你老要聊，要聊啥来？聊彩色家族的。太开心了。那个新出来都很贵。但是我觉得那只是噱头而已。他那真的是第一支的那个折叠的。你等到松松他们那个年纪，十八二十岁了，你会看那物件价值。然后你。系你话收细声。有啊，我有配啊。嗯。就像以前我们还在拿那个一般荧幕，第一次拿那个智慧型。大概嘛两三万块，嗯，现在普及了。你妈妈以前买了一只一万多块那种年，她的年代第一只手机，结果掉到马桶里面去。最喜欢的哦，对啊，还对哈，掉到马桶。对啊，所以还有。哎，我第一只手机是 GD 九八还是？而且那只还不便宜，结果就直接用没多久掉到马桶里面。哪一只啊？Panasonic。那时候代言的，嗯，就是很强。哦。结果他习惯把手机放在口袋后面，没有牛仔裤后面，嗯，上个厕所就忘了，他一直比较末世纪的。哦。那时候他那个年代那只真的蛮新的。没有，那一只比较后世纪。最有名的是5110啊！告诉你，以前 Nokia 的3310最耐摔，你怎么摔都不会怎么样。你也摔到跌停，不会怎样哦，那一只超耐摔的。很久了，我们真的经历过那种手机刚出来的时代。我设备快。嗯。我这边那种。骗你哦！拿出来就可以自摸了。你说我吗？我和你要，我也要生产嘛。我一次。那你就讲，你好就看。干嘛那么心虚？我一次我都无来啦。哦。你讲，那不叫夹砖吗？无啦，夹砖是高档的。哦。当我主动一点，你进去嘛？嗯。擦嘛！你出来，我就是红衣啊。
卖后壁叫我后壁演就好啦。啊？9万的就可以打吗 ？Safe。你讲到即卖咧拍迄个棒棒球。你看出来拢红红，伊也无红我咧。是无？拍好咧死。来来，伊也一直拍。红中。好多。啊，无啦。没有耶。哦。摸起来。对啊，跟车啊，哎哎哎，车啊。跟车换。啊！完蛋，完蛋，这张就完蛋了。直接脸妆就好了。好，给你。你在熬什么？哇塞，那我怎么那么深啊？我怎么摸牌都摸那么深呢？啊，为什么你要摸牌啊？对啊。水的。为什么你都忘到留一？多一台。留底嘞，我摸啊。零五三万，零五三万了。对啊，你真的都没有呢。被他摸走了啦，摸了个8万，不打打9万。我一百是的，圣诞节的那变那呢？圣诞节的圣。太厉害。两个拢共偷我牌，不过我两个到什么没有？他被攻击了，然后再去换伊。对啊，那还不搞不还不够。哦，那那现在应该要继续攻。你说哪一个圣呢？圣诞节的圣。盛大，你这个我带长，干嘛？我是，爱给带出来，他一直给强调圣诞节的圣，他还是不打哪个圣？那干嘛？你们叫先出去，你来不及啊？盛大，你要出啦，今仔要出。啊？他在讲。对啊，那你有其他图，你可以给他用天。好啦，难得他，我新来者。你给他用天啊？就是要出啊。爸爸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用啊。小姐，嗯？他们来以后，他才停止，要不然停，再继续剪。已经流成这样，那么大洞，他还剪？对啊，他说他不会痛啊。要洗这个时候就可以打了。嗯。忘下我啦！刘条。那个，你可以当白卡嘴哥，那么是哦，是，嗯，有虾的，嗯，你地瓜没办法，那你们还有叫什么东西？我总煮的喝，我就要吃豆腐，什么豆子啊，四季豆啊什么的啊，都可以啊。豆腐你要2份，对不对？最好是3份了。这个要吃么？有点，怎么那么多嘞？3份。还有老公的四季豆。觉得进步很大。你老公好。你老公好。你那无啊？你爱拍这啊？对拍。对啊。啊，伊迄拢无啊。啊，这个好吗？哇，完蛋呢，做官呢。没有啊，现在看你啊。不敢乱碰。看你要贴什么，跟着打这个啦、啊，跟着打这个啦、啊，2万5万打，5万啊，没有啊，没有哦，对，他的豆腐很好吃，没了，阿美，我在听无啦，豆腐无啊啦，靠，他每次都豆腐没有，啊、哦，很快就被，因为豆腐你吃的话，有够好吃，伊是用中华豆腐去煮的。因为他中华豆腐都超快的，烂嘞，真的，让我吃点就好了。
就有钱。打你啊！哎呦，这是什么鬼牌呀、啊？还会过吗？嗯终于了，要九饼都被你弄，我就觉得不会过了，一台而已，有九饼，对啊，对啊，我们没了，没希望了。